平时做视频免不了要用到音乐和音效。我平时呢也收集了许多的网站和资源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，一定要看完，福利放在片尾。第一个要介绍的就是 YouTube 的音频库，你可以免费使用音频库里面的背景音乐和音效，但是它的许可类型分为两种。第一种你可以直接使用，无需任何操作。第二种你使用的时候必须署名和注明出处。第二个就是 Mixkit 网站，这个网站的音乐是可以免费商用的，但是有些领域是不能够使用的。你必须在网站的最下方查看它的版权说明许可证，按照它的规则去合理的使用这些音频素材。第三个是 SoundCloud， 国外流量非常大的一个音乐网站，我们可以通过过滤和搜索找到适合自己的背景音乐。现在我们试着在这里搜索一下，它会出现很多这种类型的音乐。接下来我们还可以在左上边这里进行一些过滤，比如我们选择这里，接着我们选择这个商业用途，出现的这些音乐全部都可以进行商业使用的。第四个就是爱给网，它有一些可以商用的音效和配乐，在这里我们可以选择 CC 协议的配乐。我们可以在这个高级选项里面呢，选择许可的范围。如果你不想署名的话，你可以选择 CC 零协议的，这两个都是可以商用的，可以用作给你的视频作为背景音乐。我们可以看到右边有协议的类型，可以商用，也不需要署名。我把更多的音效网站进行了收集整理，还有我平时积累的一些音效。好了，需要领取福利的朋友可以点赞留言。